像是从他的房间里传出来的。这是大狗熊。别怕，我一定能想到办法处理它。那我们去找武器。我们还是找动物园的叔叔吧。孩子们，妈妈回来了。你们在做什么？怎么把房间弄成这样？妈妈，你听，这是大狗熊。哦，我去看看。妈妈小心！嘘，你们跟我过来吧。哪里来的大狗熊啊？是你爸爸回来了。爸爸为什么要吓我们呢？还装大狗熊呢？爸爸可没有装大狗熊，他是睡觉时在打呼噜。爸爸为什么会打呼噜呢？因为人睡着以后，全身的肌肉都放松了，嘴里面的小舌头呢也会放松下垂，正好挡在了嗓子眼上。呼吸的时候，空气进进出出的，不断碰到了它，产生了震动，所以就打呼噜啦。妞妞去抢礼物了！